咱國內有醫師是做中人介紹人去到中國換肝甲藥劑，這是因為違反着法律，所以互法院判刑，甚至閣加廢除醫師牌。即馬醫界甲律師是指出講，其實目前國內呢，這刑度也是傷輕啊，所以無通好及時來防止違規的行為，建議應該愛立專法來強化追查甲管理的機制。近前有新聞報講，一個名醫陳耀禮，佇2016年到2019年期間，收1466萬，甲9個患者牽線去中國換肝甲藥劑，手術了後煞受煞過身。這個醫生互法院判刑，嘛才做台灣頭一個因為非法挽器官互人廢除牌照醫生。不過案件煞是咧違規事實，發生幾多年了後才完成處罰，顯示目前制度無夠周全。拜三立法院有開公聽會來檢討器官移植的制度空隙。你就會看到了這個醫院的醫師這個器官移植的實習師被自殺，然後家屬出來講說他們怎麼建立一套系統然後摘走一些無辜人的器官。不續聘之後呢？不續聘之後我們也看到，我們解聘了這位器官中介的醫師之後，他仍舊可以帶着他的患者到另外一家醫院重操舊業。我們是不是應該建立一個台灣跨院所醫事人員違紀通報平台？有律師認為，法規雖然已經加做非法挽器官的中人劣質評級，不過刑度受輕，實務上常常敢若判完刑，律師阻擋犯罪後果較歹，嘛欠缺對境外醫師來源的查核機制。建議政府愛設反挖趜專法，補充制度的不足。最大的突破是我們在這部法律裡面，我們採世界管轄原則，也就是國際通行的一個普遍管轄。不管犯罪地、結果地是不是在台灣境內，我們都可以追溯到。民團甲專家認為，即賣制度刑度受輕，境外器官醫師通報甲來源追查失靈，通報機制無效，各醫生處罰流程拖受久，所以違規行為無即時阻擋落來。伊嘛呼籲面對境外醫師器官倒轉到台灣，通報機制、風險辨識、甲倫理審查攏會檢討。記者郭志勇、林曉凱台北報道。